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。今天要为大家示范的关卡是这个疯子的机关哨哈。关卡好像看不到，我调整一下啊。还是看不到。奇怪，怎么常常会这样啊？好 ，OK， 可以看。哦，关卡看起来比上次好多了哈，就基本上不会有那种吃石头还过不了的状况哦。哦，运金魔宠乱入七率掉落率提升至100%，这不重要，重要是什么呢？哎，我看一下，有人看得到我了吗？哦，安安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平民百姓，对，头发变长了，哎，好像是，哎，弄错方向哈。当然，头发会长长，因为 我是一个正常的人，有没有？哦，重点是什么？重点是大家知道那个这个吗？知道这个吗？出了一张什么卡片？对，没错，泰奥尼修斯的卡片。这个非常感谢这个官方这个替泰奥设计的这张卡片哦，不用怀疑，不用怀疑，对，的确是替泰奥设计的，不然干嘛名字取得一模一样呢？讲什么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我们明哦，这个到时候2月8号会有庆祝的活动哦，这个大家可以来这个粉丝团看一下，好，可以参考看看，好，好吧。今天要搞到几点哦？不晓得哎，因为今天可以搞到很晚哦。贵族林月，哦，林月，哦，老大好，多一张百姓卡。百姓哦，没根据我们这个就是有跟 MH 大概是这个稍微有聊了一点小天，插了一点序，有没有？好像没有提到设计我的卡片嘞，不好意思啊，让各位失望，好像没有要设计我的卡片。好，今天为大家示范的是用暗希腊，暗希腊，哦，暗希腊。忘记看血量了，这样冲进去会不会太冲动了？无所谓，好吧。泰奥这张卡片一定要打哦，非常 OP 哦。这个看个人技术了哈，我个人认为是直接先干掉这一只哈。控制什么？天降，希腊的关键哦，控制天降。非常好的一个弱猪现象哈，非常漂亮的控制，哟呼！接下来可以稍微大力一点点，嗯，大力一点点就打得很小力，有没有？不会了，将将好。接下来就是一个处置的 feel 了。哦，不要，哦，不要！我已经做成这样了，还能够天降成这样？情人节活动啊，8号啊，2月8号。哦，我们这边也会举办活动哦。这张卡非常有一种那种值得纪念的价值，我非打不可。哦，到时候我也可以示范一下这张卡是怎么样运用，好不好？让大家知道这张卡到底有多好用。我怎么觉得他快死了？重点是我为什么那么多安卓啊？为了保险起见，我们多打一点血量没关系。打不死他也无所谓啦，至少我血量补回来。
哎，死掉了，好吧。接下来这关还是可以继续除 CD 哦，不用担心。这是 MH 设计这关卡，看起来是真的是蛮像地狱的哈，绝对不会让你觉得像梦魇。我只能说非常好。好，然后这时候记得哦，不要干掉他，他在64万。好了，可以轻轻抚弄一下，好不好？轻轻的，轻轻的，哎，对，轻轻的就好了。哎，呜呼！这个可能你要稍微等我一下，我现在在实况哈。不要残血，这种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一个现象。残血就是不太好。然后可以多一些，多一些。哎呦喂，哎呦喂，好危险哦！我没有新珠嘞，所以这一波如果没有一波带走，我就很危险了。还有五哦，所以我们这个喵喵猫可以开下去。龙队不知道可不可以，基本上应该 我看起来是每一队 都可以、啊、他只是想说的差不多，没真的没那么强的卡会比较好打，是没错啦。这张但这张也不错，我必须讲这张其实还算不错，应该像是赶跑太多人，想说出简单一点，龙队应该可以。为什么神魔之塔两个频道不知道。很少看我用汉西亚哈，大部分比较常在看我频道的玩家应该知道我常用是水西亚。那、啊、为什么今天用暗西亚呢？为什么？没有，就想用一下看看而已，好吧？哎、欸，我把他打死了，啊，我忘记了。把他打死哎、欸！我真的忘记了，我顾着在说话。欢迎欢迎！哦！我忽然间觉得这个珠子怎么那么多、啊？错开！出满了哈！怎么打这？要有杀气，知道吗？按年纪的亏了。来吧！欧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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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！Come on come on！ 欧啦欧啦，挑衅有没有？欧啦欧啦欧啦！有玩过格斗天王应该知道我在讲什么。我们要气魄啊！到第三关就把暗年期给它开下去。不用欧了，他已经死掉了。第五关，最危险的一关，最危险，因为我怕天降，你知道吗？这时候按机我要亏了 key， 知道不？啊，怎么打？一康补，一康补，记得、哦、一康补哦。我看一下，应该是不会，一康补哦。
让我有点犹豫。一 combo， 一 combo， 哦，一 combo， 哦，我是很怕天降了，好吧？两秒转珠是吧？上印记。我们先顶一下，好不好？顶一下印记。嗯，他会不会直接送走？送走我们也无所谓了，好不好？送走吧你！good， 我是讲 good， 我不是讲那个，靠。好像喵喵猫还没被锁。只是他为什么弄在上面那一排啊？蛮尴尬的一种那个现象。我看紫气手消天降没差。保留新珠。有点快，一方出事，只记手消，没有吧？基友应该不是记手消吧？手消士气是手消吗？哦，我很少用基友，我、哦、没算天降啊，我不知道哎、欸。谢谢各位，补血可以撑一下，士气一下，只记得手消，好强。GG火油没解放，送不走，应该换你被送走，不用一期，因为只算手消，按基友只算手哦。大家都知道哎、欸，我不知道，我第一次用按基友，不好意思。按珠卡在上面，三种盾 ，MH 疯了。三星有机会全拿着，我看一下他的能力是什么。好，跟我们的攻略写的是一样的，好，不要就不用再看哈。我两次机会可以干掉他。Come on, come on, come on！ 哎呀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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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不用担心，我们还有什么？一颗、两颗、三颗，怎么样？有没有看到？这时候可以好好利用它。斜转 ，Come on， 欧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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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门黑，你一定要玩这么刺激吗？我的心脏快跳了，我。嗯，哎呦喂，天降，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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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有没有死 ？KO， yes， 我干掉他嘞，我都自己有点怀疑，我真的干掉他了吗？龙科，哎、欸，龙科 哦，对不起，啊、不是、啊，其实我要跟各位讲，这是要表演一种就是 不用龙科有没有也可以通关的一个技术有没有？好了，我忘了，对不起。哎呀，大家都在看，我完全没有注意呢、啊。大家都一直讲说要用龙科，哎、欸，对我干嘛不用龙科嘞？开龙科送他回家，哎、欸，对。整排都叫我用龙科，哎呦哎呦，三星成就达成了，二十五回合那通关哈、哦，的声音加某个角度有点像香蕉，香蕉哥哥嘛，其实我不认识他，我只认识水蜜桃姐姐，对不起，因为对啊，男生我不太注意这样。
但现在才看到龙科哦。哦，对啊，我已经打完了。哎，三金成就哎，这个不容易耶，是不是？重点是，他那时候他给我锁的，没有锁到喵喵猫啊，这个也算是一个好现象。因为我不晓得他那个是狠的是最上面那一排，不知道是不是随机的，我应该这么讲啊。因为我按都开下去，我弄上撞上去，他就没感觉了。哇，香蕉面我算了，谢谢谢谢。是什么样的龙科？哎，台主是艺人嘛？不是，我是平民百姓的。我们来看一下那个龙科是什么吧。刚送哪一颗啊？哇，好像是这一颗哦，看起来很厉害哦。是不是？我刚是送这一颗吗？20%，无视指定形状盾哎，这好哎，哦，这个不错哦。还是这一颗啊，我忘记了，哦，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，是之前送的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启之图腾龙印。哦，消息扶持就有用了，它，啊，只能受队用，所以很蛮适合的。受累20%，然后20%的攻击伤害，无视指定形状盾，哦，这个好用。对，我再提升20%，哦，那等于是40%，我靠，这一颗一定要打哎，这一颗一定要打哎，对吧，啊？猛猛的，明狼用，对啊，月狼用。好，今天实况非常快的，在十几分钟之内就达标了。好，哦，谢谢大家的观赏。好，哦。